时光荏苒，岁月如梭，不知不觉间人已步入老年。人生走到最后，不得不面对一个难题，那就是如何适应老年孤独的生活。然而，有些人即便身边没有一个朋友，却依然能够把每一天都过得很好。他们内心坚定，怀揣理想，着实令人钦佩。人到老年才明白，那些独来独往没有朋友的人，往往具备3种优秀品质，并且拥有独处的能力。他们可以自己喝茶、看书、散步，尽情享受精神世界的富足。其实，拥有独处的能力在老年时期尤为重要，因为随着年龄的增长，身边的朋友和亲戚必然会越来越少，父母渐渐老去，甚至已经离世，亲兄弟姐妹各自组建家庭，也是聚少离多。曾经的战友、老同事、老同学，一年到头见面的次数寥寥无几，大多只是躺在通讯录里，电话都很少拨打。所以，人到老年，必须要学会适应独处的生活。而独处的生活其实并非毫无乐趣，相反，它能让内心更加宁静。邻居张大伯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每次见到他，他总是神采奕奕，温文尔雅。当被问及如何保持这样好的心态时，他说，自己一个人的时候，喜欢喝茶，沉浸在一本好书中，汲取古人的智慧，丰富自己的精神世界。心情不好时，就会独自去公园的林荫小道散步，聆听鸟的歌声，心情瞬间就会开朗许多。他越来越享受这种独处的生活方式，心态也变得越来越沉稳，脾气越来越好，感觉精神境界有了很大的提升。大家好，欢迎来到佛禅。那些独来独往没有朋友的人，往往具备这3种优秀品质，以我共勉。如果您觉得本视频还不错，请点击订阅并给佛禅点赞，不要忘记分享给您的朋友，感谢您的支持。内心强大且自律。在生活中，我们常常会注意到那些独来独往没有朋友的人，他们往往具备一种令人钦佩的优秀品质，内心强大且自律。随着年龄的增长，这种品质在老年人身上体现得更为明显。当人老了，如果身边没有朋友，却不感到孤独，还能悠然自得地过好自己的生活，这无疑展现出了其内心的强大。要知道，大多数人对于孤独是充满恐惧的，而能够适应孤独生活的人，必然拥有很强的心理素质。这种强大的内心支撑着他们在没有朋友陪伴的日子里，依然能够保持积极的生活态度。同时，这类人往往也是极度自律的，自律是他们能够享受独处生活的重要保障。自律的人每天的生活都安排得十分充实，他们有着明确的目标和详细的规划，绝不会让自己浑浑噩噩地度过每一天。就像朋友的姐姐，她今年已经60多岁，独自一人居住，然而她的生活却充满了活力和激情。她不仅制定了每周的计划，甚至还有全年的规划。他的每一天都被各种有意义的活动填满，无论是阅读书籍、学习新技能，还是进行适度的运动，他都有条不紊地进行着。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是，有些人虽然身边朋友众多，但这些朋友大多是酒肉朋友，他们在一起只是单纯的吃喝玩乐，追求短暂的享乐，精神世界实则十分空虚。而对于内心强大且自律的人来说，他们不会在意朋友数量的多少，他们明白，朋友贵在质量而非数量，他们一切随缘，更专注于自身的成长和发展，致力于做好自己。因为他们深知，朋友过多可能会打乱自己的生活节奏，而适当减少朋友的数量，反而可以让自己更加专注于个人生活。
有更多的时间和精力去培养自己喜欢的兴趣爱好。2. 对自身实力有自信。退休后，那些看起来朋友很少，表面上给人孤独之感的人，实际上往往是很有实力且自信的。他们从不依赖他人，依靠自己就能过好余生。我曾经认识一位朋友，退休后他经常独来独往，看到大家跳广场舞，他也不会盲目参与。他喜欢自己喝茶、看书、打太极拳，非常享受个人生活，偶尔还会出去旅游，见识外面的世界。表面上看，他似乎很孤独，但深入了解后才知道，他是一位非常有实力的人。他是当地一所知名大学的退休教授，每月退休金过万，加上以前的积蓄，早已实现财务自由。退休后，很多人邀请他去参加讲座，一些企业也高薪聘请他担任技术顾问，但他都一一谢绝了。他只想在退休后安静地享受生活，所以不要小看这类人，他们只是厌倦了世俗的热闹生活，退休后渴望享受一份宁静，看淡了名利，内心富足。正如100岁老人杨绛先生所说，我们曾如此渴望命运的波澜，到最后才发现，人生最曼妙的风景，竟是内心的淡定与从容。我们曾如此期盼外界的认可，到最后才知道，世界是自己的，与他人毫无关系。内心的淡定与从容，是岁月的沉淀，是年华的修行。如果在生活中遇到独来独往的人，不要小瞧他们，他们都是有本事的人。3. 养老方式的选择。在现实生活中，养老方式的选择也是一个重要问题。我的邻居是一位85岁的老阿姨，她性格温和，待人友善，每次在电梯里相遇，都会亲切地问候一声。自从3年前老伴去世后，她就一直独自居住，既不请保姆，也不和儿女同住。当我问她，这么大岁数一个人住是否寂寞，为什么不和孩子们一起住时，阿姨笑着说出了心里话。她说自己最小的孩子都50岁了，都当老爷了，3个孩子2女1男，都有自己的事业和家庭，还要帮儿女带孩子。她觉得自己一个老太太过去不仅帮不上忙，还会给他们添麻烦，而且她这个年龄的人，生活习惯和爱好与孩子们不同，在一起不自由。她现在身体还算健康，有些小毛病，按时吃药也无大碍，自己一个人住，既不给晚辈添麻烦，自己也能图个清静，追求内心的平静与安宁。虽然一开始孩子们不同意他独居，坚持要接他到身边照顾，但最后都被他回绝了。后来大家达成一致，每天有钟点工来帮忙收拾家务，饭他自己做，每天晚上8点和孩子们固定通视频，每个周末孩子们都从北京赶回来和他过周末，这样既保持了距离，又不会距离太远，对大家都好。阿姨还说自己有退休金，吃喝不愁，孩子们也都有出息，不用他接济，所以他很满足。他觉得大家都健健康康的生活才是最大的幸福。阿姨是个特别自律的人，每天的生活都很有规律，几点起床、遛弯、吃药、喝茶都有详细规划，并严格执行，所以她的生活过得很充实。随着社会的进步，人口老龄化问题日益凸显，4世同堂的情况很常见，但像这位阿姨这样选择独善其身的人却不多。在《理想国》里，苏格拉底和克法洛斯谈论老年人的问题时，克法洛斯说，有些老年人总是长吁短叹，抱怨自己吃不动、喝不动，失去了年轻和爱情的乐趣，觉得生活不再是生活，还抱怨家人对他们的怠慢和疏忽，而他自己却选择平静地摆脱这些事情，
感觉很舒心。事实上，那些叹息和对亲人的抱怨，并非仅仅因为年龄，还与心境和性格有关。如果一个人天生平静和快乐，那么他几乎感受不到年老的压力；如果一个人天性相反，那么无论年轻还是年老，都会是自己的负担。苏格拉底还提到，克法洛斯能够平静地面对年老，还有一个原因是他有足够的金钱安度晚年。所以大部分老年人晚年不能自由体面的生活，一方面是因为心境，另一方面是缺乏足够支撑体面生活的财富。有些老人和儿子一起住，要看儿媳妇脸色；有些和儿女一起住，因为代沟经常闹不愉快；有些因为久病床前让孩子们为难。所以如果有条件独居，也未尝不可。受传统美德熏陶，大部分子女还是很孝顺的，能体谅父母的不易，会尽孝心，但在一起久了，难免会有诸多不便。像这位老阿姨这样的老人，无疑是活得透彻明白的，人人都会老去，这是无法回避的话题。所以我们应该在年轻时就为自己的老年生活做好准备，赚够养老钱，调节好心情，拥有一个好体魄，然后能够平静坦然地走进老年，安详体面地度过余生。希望今天的分享能给大家带来一些启发，愿我们在晚年时光都能保持活力与幸福。许多能够触碰到心灵的话，都是通俗易懂且深入生活的。生活中太多人对情感的表达只有一种方法，那便是提高声音，甚至有时候会用发怒这种错误的方式去表达除发怒之外的情绪。除了不会表达，还有不少人不会沟通，甚至干脆不愿意沟通。这些人表面冷漠，擅长思考，于是他们所表现出来的就是独来独往。通常情况下，独来独往的人并不是寂寞，而是有独立生活能力的人。这种人要么内心强大，要么曾受到心灵的创伤。痛苦使人思考，思考令人睿智。一个总是独来独往的人多半更优秀，他们的独无非是出于这4种心态：一、受尽了挫折，所以习惯了冷漠。有人说，圈子不同，不要强融；微臣要说，级别不到，休得胡闹。人最怕的就是高攀，不对等的关系总是坎坷的。这世上没有2个完全相同的思想，正如没有2片完全相同的树叶。每个人的内心都是孤独的，外向是生活需求，孤独才是自我享受。年轻的时候曾暗暗想过，自己要做一个温暖的人，凡事替别人考虑。确实这么做之后才发现，别人都是欺软怕硬的，你的温暖只会纵容对方肆无忌惮。老话说，无规矩不成方圆，是极有道理的。好说话的人往往会在不知不觉中坏了规矩，看着后遗症层出不穷。在应接不暇之后，人就会变得冷漠。太多人不懂得感恩，说的还是2朋友吃鸡蛋的故事。当一个人习惯性地接受另一个人的馈赠后，就会打心底认定那是理所当然的事情。若有一天馈赠者收回了馈赠，就会发生翻脸的事情。这就是为什么人越长大越孤单，越经历越冷漠。因为曾受尽挫折，所以学会了保护自我。2、经历了背叛，便开始逃避情感。人生是苦的这个观点几乎得到了所有人的认可，那些尝到苦涩的人都会认同这个观点，却不知苦难是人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不经历苦难很难有所成就，痛苦和幸福其实是一体的。不经历足够的苦，就无法感受到足够的幸福。遭受背叛是件令人十分痛苦的事情，那种感觉就像小心翼翼地护着的一颗心被人摔在地上一样。
人都有条件反射，无论面对好的还是坏的事情，经历过背叛的人容易逃避感情，没有人喜欢独来独往，只是在经历了疼痛之后不敢再继续同情。并不是所有的背叛所带来的都是伤心欲绝，有些人哭过之后依然热情似火，有的人却从此走上了冷漠。一个独来独往的人定是有原因的。苏轼在经历过生活的蹉跎后写出竹杖芒鞋轻胜马，谁怕一蓑烟雨任平生的句子。孤独是一个人的美景，人一旦踏上了孤独的道路，便不再在乎外在的天气是风雨交加还是晴空万里，世界从此只在自己心里。3. 走过了岁月，懂自己内心安宁。随着年龄的增长，我们越发能体会到内心安宁的重要性。岁月如同一把无情的刻刀，在灵魂上留下了一道道痕迹，而正是这千锤百炼，让灵魂变得强壮。在生活的风雨洗礼下，那些曾经不切实际的欲望也逐渐安分起来。内心安宁已然成为了幸福的真谛，而知足常乐才是生活的本真。尘世的喧嚣是生活的一部分，无论我们如何努力，都无法完全逃脱。只要我们活着，就必须直面生活的种种，无论是美好的、丑陋的，还是令人愉悦的、痛苦的，都只能接受，且不得不接受。在这纷繁复杂的世界里，人生最难的便是获得安宁。我们要努力做一个从容不迫的人，既能习惯热闹的场合，也能坦然面对孤单的时刻。泰戈尔曾说，孤独是一群人的狂欢，狂欢是一个人的孤独。这句话深刻地揭示了孤独的本质。孤独并非是独来独往的外在表现，而是一种心理状态。一个拥有丰富思想的人，即便总是独来独往，也不会感到孤独，因为他们的内心世界足够丰富，能够在独处中找到乐趣和满足。人生本就是一场修行，而修得内心的安宁，才算真正的成功。在岁月的匆匆流逝中，我们或许已经错过太多的风景，此时不妨停下来，一个人好好的静一静。独来独往的安宁其实是一种智慧，它让我们能够在喧嚣的尘世中找到一片属于自己的宁静之地，让疲惫的心灵得到休憩。在这片宁静中，我们可以反思自己的人生，思考生活的意义，从而更好地理解自己，找到内心的平衡。4. 看清了人生，不愿再为难自己。朱自清在《荷塘月色》中这样写道，一个人在这苍茫的月下，什么都可以想，什么都可以不想，便觉得是个自由的人。白天里一定要做的事，一定要说的话，现在都可不理。当一个人看清了人生之后，就会变得高冷，厌倦了白天的伪装，开始懂得自己，喜欢月光。简单是一种生活态度。当我们看清了许多事情之后，便不愿意再为难自己。过往的经验告诉我们，有些事情并非通过为难自己就能达成所愿。三毛说，心若没有栖息的地方，到哪里都是流浪。当我们看清世界之后，应该给自己营造一方净土，独来独往便是一种很好的选择。这样我们不必应付世事的纷扰，在风雨来临时，只需做一个静默的观客就好。独来独往的人深知低质量的社交不如高质量的独处，与其违心假装，不如干脆卸下伪装。这样做不仅不为难自己，还能为生活留下思考的时间。人因思考而进步，越是优秀的人往往越孤独，因为他们在孤独中能够更加专注地思考问题，探索真理，提升自己的境界。在人生的长河中，我们都在不断地追求内心的安宁和自我成长。
走过岁月，我们要学会珍惜内心的宁静，理解独来独往的智慧，看清人生后，我们要勇敢地放下伪装，不为难自己，在独处中寻找生活的真谛和自我提升的空间。无论是内心安宁还是独来独往，都是我们在人生道路上不断探索和领悟的重要课题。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如果对你有帮助，不要忘记点赞，开启小铃铛，并分享给您的朋友。感谢您的支持，期待与您再次相遇。大家好，欢迎来到佛禅。人到晚年，即便没有朋友和子女，只要有老伴也并不可怕，但就怕不明白以下3点。有句话是这样说的，人一生中有挣不完的钱，做不完的事，一生很短暂，在一笑一哭一悲一喜间就过去了。没有人的一生是没有坎坷的，也没有人的一世是没有痛苦的。曾经年少轻狂时，我们满怀梦想和希望，鼓足勇气，用尽力量去闯荡世界的各个角落。然而，随着岁月流逝，时光荏苒，当我们步入晚年，棱角被世界磨平，身上的刺被拔掉，也学会了淡定地面对讨厌的人。历经生活的沧桑，尝遍人情冷暖，世间百态后，我们渐渐明白，有些事即便付出200%的努力，也可能不完美；有些人即便用尽全力去爱，最终也可能分道扬镳。正如《新约全书》所说，给予比接受更为有福。到了暮年，时间既是距离，也是宽恕，它让一些事情更加清晰，让一些感情更加明白，让一切都趋于平静。常言道，岁月不居，时节如流，我们应珍惜当下。其实人到晚年，不怕没朋友没子女老伴，就怕不明白这3点。如果您觉得本视频还不错，请点击订阅并给佛禅点赞，不要忘记分享给您的朋友。感谢您的支持。晚年的福报不是晚年才有的，是上半生留下的因果。作家契诃夫。一个人年轻的时候，作家契诃夫曾说，一个人年轻时固然有福，但如果能将青春保持到进入坟墓，那便是加倍的有福。无论处于什么年纪，都要懂得未雨绸缪，不要等到自己很老了才想起有些事已经来不及。诸葛青年轻时很能赚钱，他有本事且长得帅气，妻子漂亮，儿子优秀，他做个体生意，收入颇丰，但他能挣钱也会花钱，人长得帅气却很花心。他没有像上班族一样缴纳社会保险，每次赚了钱就大吃大喝，买漂亮衣服，买喜欢的车，几乎把钱花光，然后再去赚。有一年，他接了一笔大生意，赚了不少钱后就不安分起来，在外面有了小三，还生了一个女儿。他的妻子与他大闹一场后，最终接受了现实。之后，妻子选择花钱报培训班，学习财务专业知识。3年后获得了自学本科文凭，并让诸葛青花钱送儿子到香港读书，然后自己经营淘宝生意。经济上几乎与诸葛青划清界限，而诸葛青依然不知悔改，不攒钱，不交社保，还是赚了钱就花。结果后来投资房地产失败，赔得精光。这时他想起了妻子，厚着脸皮去找他帮忙东山再起，却遭到拒绝，儿子也与他关系冷淡。最后他只能和小三辛苦打工养育女儿。到了晚年，儿子结婚都不邀请他，他与儿子也没有往来，自己手里没钱，没有退休金，也没有医保，只能继续打工度日。而他的前妻却有着截然不同的晚年生活。有句谚语说，原因是不显露的，但结果却众人皆知。无论什么年纪，临时抱佛脚都会让人措手不及。一个人晚年的福祸都是有因果的，
归根结底是自己造成的。晚年的幸福不是突然出现的，而是从中年就开始积累的。所以要记住，第一，有养老保险才有退休金，晚年才能衣食无忧。第二，年轻时要懂得未雨绸缪，提前规划老年的退路，才能不慌不忙。第三，做一个善良的人，多做好事，晚年才有福报。二，生儿育女不是为了养老，是为了把爱给儿女。王建美老人已经75岁了，独自居住在一套破旧的老房子里，家中常年冷清，除了一些捡回来的废旧物品和一只宠物狗，别无他物。每天早上不到6点就醒来，然后走进厨房，打开炉灶煮小米粥，还会把鸡蛋打碎混入粥中一起煮。他的早餐很简单，就是一碗鸡蛋小米粥和一点自己腌制的咸菜。早餐后，他穿戴整齐，穿上一件破旧的外套，戴上有些脏的厚手套出门。他骑着脚踏3轮车走街串巷，在小区、街道、商铺门前捡拾别人废弃的纸盒子、塑料瓶子等。上午运气好能捡一车废品，不好时就只能捡到几个塑料瓶子和寥寥几个纸盒子。大约中午时分，他骑车回家，把废品整理捆绑后带上楼，然后简单地热一个馒头，炒一个家常菜，和宠物狗安静地吃午饭。午饭后，趁着中午的阳光，他躺在那把老掉牙的躺椅上，闭上眼睛酣睡，小狗也趴在他身边，一起暖洋洋地睡着。下午，他会载着满满一车废品，骑大约半小时的路程到废品收购站去卖废品，一次能卖30-40元钱。其实他的生活原本不必如此辛劳，但不幸的是，因为自己的执念和糊涂，她害了自己唯一的儿子，也害了自己。她的丈夫在一次火灾事故中，为了保护企业的财产利益，不幸被一根火棍砸倒，壮烈牺牲。丈夫的去世让她陷入了深深的悲痛之中。之后，她将全部精力和心血都倾注在培养儿子上。她对丈夫的去世一直耿耿于怀，无法释怀，于是立志让儿子长大后学医，当一名救死扶伤的医生。她从小对儿子严加管教，儿子放学回家就得写作业、读书、练字，有小伙伴来找儿子玩耍，他都会赶走。儿子小时候很孤单，没什么朋友，只要学习成绩没考到班级第1名，回家就要被罚站，不许吃饭。这时邻居家的小女孩会偷偷给儿子送包子吃。王建美执拗地用生命威胁儿子，最终儿子不得不报考医学院，毕业后进入省城的公立医院工作。从小被母亲掌控人生的儿子终于可以喘口气。他总是以工作忙为由很少回家，唯一令他高兴的是，当年的邻家女孩成了自己的女朋友。然而，王建美认为院长的女儿对儿子的前途更有帮助，执意让儿子娶院长的女儿，儿子不同意。他就在儿子面前哭诉：“我这一生都奉献给了你，我老了你要为我养老，你娶了邻居家的女孩，还有个弟弟要帮扶，他的父母都是常年生病的药罐子，我辛苦培养的儿子怎么能拱手送人？”他自作主张找到儿子的女朋友和其父母，说了很多绝情的话，导致女孩与儿子感情破裂。王建美原以为能攀上一门好亲事，结果却失去了儿子。儿子心灰意冷后，决绝离开这个令他窒息的家，去了国外，再也没有回来。龙应台说，父母与子女只不过是一场渐行渐远的分离，多少父母以爱的名义绑架了自己的孩子，窒息的母爱以爱之名的束缚，成了多少孩子的羁绊。胡适写给儿子的信中说，我养育你并非恩情，只是血缘使然的生物本能，所以
我既然无恩于你，你便无需报答我，反而我要感谢你，因为有你的参与，我的生命才更完整。其实生儿育女不是为了养老，是为了把爱给予儿女。人到晚年要明白，作为父母唯一能给予孩子的就是那种无私不求回报的爱，而不是以爱之名去掌控他们的人生。交友不是为了得到帮助，而是为了互助。刘启老先生已经70岁了，他唯一的儿子远在国外，平时有时无法及时赶到他身边，好在他有急事时，多亏邻居帮忙。刘启老人性格内向，年轻时就不善言谈和交际，但他心地善良，乐于助人。在他65岁那年，有一天中午遛弯回家，走到楼道里时，隐约听到邻居家里传来一声摔盆的声音。别人可能不会在意，但刘启老人却很上心，因为他知道邻居老张也是一位60多岁的独居老人，他担心出意外，所以敲响了邻居家的门，大声问道：老张，你没事吧？连着叫了几声无人应答，他顿感不妙，赶紧给居委会人员打电话请求援助。居委会人员来了后打开门，发现老张已经晕倒在地上，人们七手八脚将他紧急送进医院，多亏就医及时，才没有造成无法的悲剧。邻居老张和他的儿子对刘启老人感激万分，从那以后，只要刘启老人有需要帮助的事情，邻居老张和他儿子都会竭力帮助。为了感谢邻居对父亲的照顾，刘启的儿子只要回国，都会带很多礼品回来送给邻居老张和他儿子。在老年人的生活中，交友有着独特而重要的意义。老人交友核心在于互助，而非单纯为了得到帮助。首先，互助的友谊能丰富老年生活。当老人与朋友相互交流，分享生活经验和兴趣爱好时，他们的精神世界得到充实。比如，一群热爱书法的老人聚在一起，互相切磋技艺，交流对书法作品的理解，这不仅提升了他们的书法水平，更让他们在交流中感受到乐趣和满足，使晚年生活不再单调。其次，互助可增强老人应对困难的能力。随着年龄增长，身体机能下降，老人可能会面临各种生活难题，朋友之间的互助此时就显得尤为重要。例如，当一位老人身体不适，朋友可以帮忙联系医生，购买药品，或者在日常生活中给予照顾。而当遇到一些家庭琐事的困扰时，朋友也能提供情感上的支持和合理的建议，帮助老人更好地解决问题。再者，通过互助建立的友谊有助于老人保持积极的心态，在互相帮助的过程中，老人能感受到自己的价值和被需要，这会增强他们的自信心和自尊心。他们会意识到自己虽然年事已高，但依然能够为他人带来帮助，从而以更加积极乐观的态度面对生活。古人说，一饭之恩，没齿难忘，滴水之恩，涌泉相报。更何况那些在危难中救你，在急需时助你的人。人与人之间的关系向来是互相帮助，互相成全，才能走得更远。常言道，只有千年树，难逢百岁人。即便在医疗水平高度发达的当下，能活过100岁的人也为数不多。100岁老人的故事偶尔会在新闻报道中呈现，令人艳羡不已。长寿不仅仅意味着生命的延长，更重要的是要拥有健康无病的生活。那么，长寿究竟有何秘诀呢？以下是5位活过100岁的名人所分享的长寿之道。作家罗红享年107岁，其养生秘诀可概括为动笔、动脑、动手、动脚。
罗红作为中国近代文学史的参与者和见证者，以独特的社会小说创作赢得了钱钟书先生的赞誉，被称为真奇才与真正的小说家。他的生活规律而平静，每天清晨5点准时醒来，洗漱后于6点准时收听早新闻，上午主要用于读报看书，午饭后小憩不超过1小时，起床后便开始构思写作。在动手脚方面，他在看书写作之余总会下楼散步，每次约半小时。此外还热衷于打太极拳，多动脑筋能够延缓大脑衰老，防止记忆力减退，保持思维敏捷。老年人在身体条件允许的情况下，应保持一定运动量，并结合自身兴趣选择适合的动脑活动，如下棋、打牌、读书看报等。少帅张学良享年101岁，他的养生秘诀是大笑养生。张学良一生历经无数坎坷，却奇迹般地活到了101岁。每天清晨，他都会按时起床去登山，在半小时的登山过程中，他摸索出一套独特的大笑养生法。先深吸一口气，将体内浊气全部排出，再吸入山间清新空气，然后对着云山放声大笑大吼，仿佛要将心中的郁闷和疲惫随着笑声和吼声一并驱散。大笑3次后稍作放松，让身心重归宁静。芝加哥拉什大学医疗中心的研究员丽萨·罗森伯格指出，大笑是一种有氧运动，大笑100次的锻炼效果相当于骑15分钟自行车。大笑不仅能锻炼身体，还能加快心率，为大脑提供更多氧气，使免疫系统更加强健。更重要的是，经常大笑的人，心肌梗死的几率能降低约 40%。 张学良的这套大笑养生法值得我们借鉴学习。国医大师邓铁涛今年101岁，他的养生秘诀是读书练字，静坐养神。邓铁涛虽已100岁高龄，但依然耳聪目明，步履稳健，思维敏捷，令许多年轻人自愧不如。他认为养生必先养心，养心必先养德。在他看来，长寿与个人品德修养密切相关，厚德者才能长寿。他提倡多读书，通过知识积累提升思想境界和道德修养。他还特别喜欢书法，认为练字能磨练心性，熏陶性情，让人在笔墨间找到内心宁静。除了读书和练字，他还主张以动促进休息静心功，时常静坐，让全身放松，达到身心合一的境界。他认为高尚的道德和情操能让人胸怀豁达，性情开朗，心态平和，有助于人体气机调和，气血畅达，从而提高人体免疫功能，促进有利于机体健康的激素分泌，使人体各组织器官功能达到最佳平衡状态，进而延年益寿。华裔建筑师贝聿铭今年100岁，他的养生秘诀是不发愁。贝聿铭被尊称为现代建筑的最后大师。有人询问他健康长寿的秘诀，他微笑着回答说，不发愁就是快乐。贝聿铭一生精力充沛，即使到了90旬高龄，依然精神矍铄，不知疲倦地投身于建筑事业。苏州博物馆便是他晚年的得意之作。或许对他来说，工作本身就是一种享受，一种快乐。他还是个很幽默的人，常把苏州博物馆亲切地称为最亲爱的小女儿。除了上述5位名人的长寿秘诀，还有一些普遍的因素也对长寿起着关键作用。饮食均衡是长寿的重要基础。
100岁老人们大多注重食物的多样性，摄入丰富的蔬菜、水果、全谷物以及适量的蛋白质。蔬菜和水果提供了大量的维生素、矿物质和抗氧化剂，有助于维持身体的正常生理功能，增强免疫力，预防慢性疾病。全谷物则富含膳食纤维，有助于消化和维持肠道健康。适量的蛋白质是身体修复和维持肌肉质量的关键。无论是植物蛋白还是动物蛋白，都应合理搭配。良好的心态也是长寿不可或缺的因素。像贝聿铭的不发愁理念一样，保持乐观、积极向上的心态，能够减少心理压力对身体的负面影响。长期处于焦虑、抑郁或压力状态下，会导致身体内分泌失调，影响免疫系统和心血管系统的正常功能。而乐观的人更容易应对生活中的挑战，保持身心的和谐。适度的社交活动对长寿也有积极影响，与家人、朋友保持密切的联系，参与社区活动或社交聚会，能够丰富老年人的精神生活，提供情感支持，预防孤独和抑郁。在社交过程中，人们可以交流思想，分享快乐，这有助于保持大脑的活跃和心理健康。此外，规律的作息同样重要，每天保持固定的睡眠时间和起床时间，让身体形成良好的生物钟。充足的睡眠是身体恢复和修复的关键时期，能够促进新陈代谢，增强免疫力。缺乏睡眠会导致身体疲劳，注意力不集中，长期下去还会影响身体健康。长寿是一个综合性的结果，受到多种因素的共同影响。这些100岁名人的养生之道以及普遍的健康生活原则，都为我们追求健康长寿提供了宝贵的借鉴和启示。我们可以从他们的经验中汲取智慧，将这些有益的方法融入到自己的生活中，努力实现健康长寿的目标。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如果对你有帮助，不要忘记点赞、开启小铃铛，并分享给您的朋友。感谢您的支持，期待与您再次相遇。祖孙3代不幸全中毒进 ICU， 豆腐千万别跟他一起吃，比砒霜还毒100倍，一口就能要人命，可能连抢救的机会都没有。大家好，欢迎来到佛禅。豆腐这一富含营养的常见食材，每100克中便含有约30克蛋白质，以其卓越的营养价值闻名遐迩，既能为人体补充能量，又在预防多种疾病方面发挥着积极作用。然而，若食用方法不当，这看似无害的豆腐竟可能瞬间化身致命毒药，其危险性甚至远超砒霜100倍，稍有不慎，一口下去便可能危及生命，令人错失抢救时机。一天晚上，68岁的李奶奶和42岁的张女士一同蒸好馒头后，准备了豆腐拌蜂蜜作为配菜。此时，12岁的孙女雅雅放学归来，祖孙3人围坐在餐桌前，餐桌上的豆腐每块大小如同麻将牌一般。据雅雅回忆，她大约吃了2-3块豆腐，而2位长辈究竟食用了多少，由于沟通不畅，难以确切知晓。次日，李奶奶率先出现不适症状，全身乏力，如同被抽干了力气，视力也变得模糊不清，血压急剧升高，同时伴有恶心呕吐之感。家人赶忙将她送往医院，然而医生经过详细检查，却未能明确病因，仅初步推测可能是过敏反应。紧接着，在第3天，
张女士和雅雅也相继出现急性中毒症状，病情危急之下，不得不被送进重症监护室 ICU， 全力抢救。李奶奶的病情在第3天早晨急剧恶化，呼吸急促的好似拉风箱一般，每一次呼吸都显得极为艰难，身体虚弱到无法站立，只能依靠呼吸机勉强维持生命迹象，最终被紧急转至当地医院的重症监护室。张女士的症状发作稍晚于李奶奶，她在第2天早晨再次食用了豆腐拌蜂蜜后不久，胃部便开始翻江倒海般难受，中午时分开始剧烈呕吐，整个人难受至极。起初她只是前往附近的小诊所输液治疗，然而病情并未得到缓解，反而愈发严重。到了第3天，她已陷入极度虚弱状态，无法自行行动，只能被直接送入重症监护室。祖孙3人中，李奶奶和张女士被确诊为急性中毒，而雅雅则被诊断为急性肉毒毒素中毒。经过深入调查，这场悲剧的罪魁祸首终于浮出水面，竟是豆腐与蜂蜜搭配食用引发了食物中毒。这一事件犹如一记响亮的警钟，提醒着我们在享受美食的同时，务必高度重视食物的正确搭配，否则便可能陷入健康陷阱。那么，究竟还有哪些食物不能与豆腐一同食用呢？豆腐又该如何正确食用才能确保安全呢？接下来，让我们一同深入探究，避免类似的悲剧再次发生。如果您觉得本视频还不错，请点击订阅并给佛禅点赞，不要忘记分享给您的朋友，感谢您的支持。1. 豆腐有这5大功效。1. 清热润燥。豆腐味甘，性寒，无毒，能够清热润燥，像一些口干舌燥、胃肠燥热、津液不足的患者，可以适当的吃一些豆腐，或者喝一点豆腐汤。2. 补血养颜。豆腐可以增加血液中的铁含量，具有造血功能。豆腐中所含的植物雌激素类黄酮能减轻斑点，改善更年期综合症。3. 强壮骨骼。豆腐含钙丰富，钙磷比例适中，吃豆腐可以补钙，预防骨质疏松，防止腰膝酸痛和腰腿痛。4. 补脑健脑。豆腐中含有大豆卵磷脂以及丰富的优质蛋白，有益于神经、血管以及大脑的生长发育，预防心血管疾病。豆腐健脑的同时，还能抑制胆固醇的摄入。大豆蛋白显著降低血浆胆固醇，甘油三酯和低密度脂蛋白不仅可以预防结肠癌，还有助于预防心脑血管疾病。2. 医生劝告，这7种食物千万不能与豆腐同吃，毒性或比砒霜还毒100倍。1. 豆腐与蜂蜜功效相抵，隐患暗藏。豆腐和蜂蜜单看各自都有着极高的营养价值。豆腐具有清热散血、助力大肠浊气下行的功效，蜂蜜则以润肠通便而闻名，但二者同时食用却可能相互制约，引发腹泻等问题。蜂蜜中的多种酶类物质与豆腐里的矿物质、植物蛋白及有机酸相遇时，可能触发对人体不利的生化反应，这不仅会给消化系统增添不必要的负担，甚至可能导致中毒症状。因此，食用豆腐后应间隔一段时间再食用蜂蜜，或者在饮食安排中避免将二者混合，确保身体健康。2. 豆腐与茭白化学反应，营养抵消。茭白作为常见绿色蔬菜，含有不少草酸成分，而豆腐富含氯化镁、硫酸钙等矿物质，当它们一同进入人体，可能发生特定化学反应，
使各自营养成分相互抵消。具体而言，草酸与矿物质结合形成不溶性草酸盐，这不仅阻碍人体对豆腐钙质的吸收，还可能催生草酸钙结石，增加患肾结石的风险。故而，为保证营养有效摄取，远离潜在健康威胁，饮食中应避免豆腐与茭白同时食用。3. 豆腐与羊肉，寒热相冲，营养失衡。豆腐性甘微寒，羊肉则属大热动火之物，二者性质迥异，长期同时食用可能对健康产生不良影响。豆腐与羊肉搭配可能引发黄疸、脚气病以及维生素 B 缺乏症等，这是因为豆腐中的植物蛋白与羊肉的动物蛋白在消化过程中相互竞争，影响蛋白质的正常消化吸收。此外，羊肉的温热与豆腐的寒凉在体内冲突，长期如此易使身体内部平衡失调，所以为维护身体健康，饮食中应避免将二者同时食用。4. 豆腐与竹笋、钙草酸结合，结石风险剧增。竹笋口感清脆，营养丰富，是餐桌上的热门菜品，但与豆腐一起食用时，却可能带来麻烦。豆腐富含钙质，竹笋含草酸，二者在人体内结合会形成草酸钙。草酸钙是结石的主要成分之一，摄入过多不仅降低竹笋和豆腐的营养价值，还严重影响钙质的正常吸收。钙对维持人体骨骼健康、神经传导、肌肉收缩等生理功能至关重要。长期缺钙可能引发烦躁不安、抽搐、软骨症等健康问题，因此为避免结石风险，应避免豆腐与竹笋同时食用。5. 豆腐与柿子，沉淀反应，消化受累。豆腐和柿子均为大众喜爱的食物，但二者不宜同时食用。柿子中的乳酸与豆腐的氯化钙等矿物质相遇，会产生乳酸钙沉淀。这种沉淀不仅妨碍营养成分吸收，还增加患胆结石、肾结石等结石疾病的风险。同时，柿子中的鞣酸与豆腐蛋白质结合形成难消化沉淀物，影响胃肠道正常功能。长期如此搭配食用，会给消化系统造成沉重负担，引发消化不良等问题。因此，为守护消化系统健康，避免结石隐患，切勿将豆腐与柿子同时食用。6. 小葱与豆腐，草酸钙作祟，营养与健康双失。小葱拌豆腐虽因简单清爽广受欢迎，但这种搭配实则暗藏健康危机。小葱中的草酸与豆腐钙质结合形成难溶草酸钙，既降低人体对钙的吸收效率，又长期增加患结石风险。草酸钙在体内沉积，易导致肾结石等结石疾病。尽管小葱和豆腐本身营养丰富，但二者结合却适得其反，抵消各自营养价值，带来健康隐患。所以，为确保钙吸收良好、消化系统健康，应避免小葱与豆腐混合食用。7. 豆腐与菠菜，熬汤虽常见，搭配不科学。豆腐和菠菜常被用于熬汤，但这种组合并不科学。菠菜草酸含量较高，与富含钙质的豆腐同时摄入，草酸和钙一结合形成草酸钙，草酸钙难以被人体消化吸收，长期食用会给消化系统造成负担，还会影响钙的吸收，增加患肾结石风险。尽管菠菜营养丰富，富含类胡萝卜素、维生素 C、维生素 K 和矿物质等，但在饮食搭配时，应避免与豆腐、韭菜、
牛奶等富含钙的食物同时食用，以保障身体健康。在日常饮食中，我们务必重视食物搭配的科学性，避免因错误搭配而损害健康。牢记这些禁忌，让我们在享受美食的同时，守护好自己和家人的健康。以下5类人不适合吃豆腐。正如世间万物皆有两面性，豆腐对于某些特殊人群而言，却可能隐藏着健康风险，食用时需格外谨慎。1、痛风与血尿酸浓度增高的病人。痛风与血尿酸浓度增高的患者，体内尿酸代谢本就紊乱，而豆腐中含有一定量的嘌呤，尽管其嘌呤含量相较于浓汤、动物内脏等食物相对较低，但一旦进入体内，仍可被分解为尿酸，从而对体内尿酸水平产生影响。尿酸水平的波动极易引发痛风发作，导致关节红肿热痛，严重影响患者的生活质量。因此，此类患者在食用豆腐时必须严格控制量，少量食用，以防尿酸水平急剧上升，引发身体的不适反应。2、病后体弱老年患者及小儿，在日常饮食中，豆腐干以其独特的口感备受青睐。然而，古书《随息居饮食谱》中明确指出，腐干坚者甚难消化，小儿及老弱病后皆不宜食。对于病后体弱的老年患者而言，身体机能尚未完全恢复，消化功能相对较弱，食用豆腐干后，其坚硬的质地增加了胃肠道的消化负担，容易导致消化不良，影响营养的吸收，进而延缓身体的康复进程。而小儿的消化系统尚未发育成熟，消化酶分泌不足，食用难以消化的豆腐干可能引发腹胀、腹痛、腹泻等不适症状，危害身体健康。因此，这2类人群应尽量避免食用豆腐干，选择更易消化的食物来满足营养需求。3、心血管系统疾病患者，豆制品中富含亮氨酸，这是一种人体必需的氨基酸。然而，研究试验表明，当亮氨酸摄入过多或长期食用豆制品时，在酸的作用下，亮氨酸将会转变为同型半胱氨酸。同型半胱氨酸是一种对血管健康极具危害的物质，它会损伤动脉器官内壁的细胞，促使血管硬化，降低血管弹性，增加血栓形成的风险，进而加重心血管系统疾病的病情。对于心血管系统疾病患者来说，血管健康至关重要。饮食中的每一个细节都可能影响病情的发展，因此，他们必须谨慎控制豆制品的摄入量，避免因亮氨酸的过量摄入而对心血管造成进一步的损害。4、肾功能不全者。肾功能不全者，如慢性肾衰竭、急性肾炎、慢性肾炎等疾病患者，肾脏的正常功能受到不同程度的损伤，肾小球滤过功能下降，导致蛋白质代谢能力降低。豆腐作为一种富含蛋白质的食物，对于这些患者而言，过量食用意味着摄入过多的蛋白质，肾脏在处理这些额外的蛋白质时，负担会进一步加重，影响肾脏的正常代谢功能，不利于病情的控制。严重情况下，可能导致肾功能进一步恶化，甚至引发尿毒症等严重后果。因此，肾功能不全者在饮食中应根据自身病情，合理控制豆腐及其他高蛋白食物的摄入量，遵循医生或营养师的建议，选择低蛋白、高生物价的食物，以减轻肾脏负担，维持身体的基本代谢需求。肠胃不好的人，豆腐属于豆制品，其进入体内后容易在胃肠道发酵产气，
对于本身就存在消化不良、腹胀等不适症状的人来说，过量食用豆腐无疑是雪上加霜，胃肠道内气体增多，会导致腹胀感加剧，进一步影响消化功能，形成恶性循环。此外，气体在肠道内积聚还可能引发腹痛、肠鸣等不适，严重影响患者的生活质量。因此，肠胃不好的人应适量食用豆腐，避免加重胃肠道负担。同时可以选择一些有助于消化的食物搭配食用，如山楂、酸奶等，以促进消化，缓解不适症状。豆腐虽然营养丰富，但特殊人群在食用时必须充分考虑自身健康状况，遵循科学的饮食原则，了解这些禁忌，有助于我们在享受豆腐美味的同时，更好地呵护自己和家人的健康，避免因饮食不当而引发健康问题。4. 市场上的豆腐品质参差不齐，在选购时需格外留意。以下3种豆腐切勿买回家，以免影响健康。1. 颜色过白的豆腐。正常的豆腐呈现自然的微黄色，这是大豆本身色素在制作过程中自然氧化所致。这种自然色泽不仅是豆腐纯正的标志，更表明其未经过过度加工，能最大程度保留豆制品的营养与风味。但市场上偶尔会出现颜色异常洁白的豆腐，这种过度的白皙往往并非天然，极有可能是在生产环节添加了漂白剂。商家此举多是为了迎合部分消费者对于外观的追求，使豆腐看起来更加诱人。然而，漂白剂的添加严重违反食品安全法规，它可能对人体健康造成诸多潜在危害。长期食用含有漂白剂的豆腐，漂白剂中的化学成分会在体内积累，可能干扰消化系统的正常运作，引发诸如胃痛、胃胀、消化不良等问题，还可能影响神经系统功能，导致头痛、头晕、记忆力减退等症状，严重威胁身体健康。因此，消费者在选购豆腐时务必仔细观察颜色，选择色泽自然的豆腐，确保食品安全。2. 有异味的豆腐。新鲜优质的豆腐会散发淡淡的豆香，这种自然的香味是豆腐品质优良的重要标志。在豆腐制作过程中，若保留了大豆的原始风味，靠近时就能闻到清新宜人的豆香。反之，若豆腐没有豆香味，甚至伴有酸味或其他刺鼻异味，则需高度警惕。异味的产生可能源于豆腐在生产或储存过程中受到污染，例如生产环境不卫生、储存条件不当等，导致细菌、霉菌等微生物滋生，也可能是商家为掩盖豆腐变质的事实，违规添加化学添加剂。这些化学添加剂虽可能暂时改善豆腐的气味，延长其保质期，但却给消费者健康带来巨大风险。食用含有化学添加剂的豆腐，可能引发食物中毒，出现恶心、呕吐、腹泻等症状。长期食用还可能增加患癌风险，所以购买豆腐时一定要仔细闻一闻，选择散发清新豆香、无异味的产品，保障食用安全。3. 摸起来黏黏的豆腐。新鲜的豆腐触摸起来应感觉细腻顺滑，这是豆腐质地良好的直观体现。豆腐含水量高且富含蛋白质，这种特性使其在存放过程中极易受到微生物侵袭而变质。当豆腐表面摸起来黏黏时，这是豆腐开始变质的明显信号。此时，豆腐中的水分已开始流失，微生物大量繁殖，它们分解蛋白质，
产生不良粘性物质。食用这样的豆腐可能引发食物中毒和其他消化道疾病，如肠炎、胃炎等，危害身体健康。由于豆腐容易变质，建议消费者购买后尽快食用，如需存放，应置于冰箱冷藏区。一般情况下，冷藏可使豆腐保存2至4天，但为保证口感与营养，最好在购买当天或次日食用。挑选豆腐时，除了观察颜色、闻气味，还要触摸检查质地，坚决不买黏黏的豆腐，哪怕价格低廉，也不可因小失大，影响健康。豆腐虽营养美味，但选购不当便可能带来健康隐患。只要我们在购买时注意避开上述问题豆腐，遵循食用禁忌，就能尽情享受豆腐带来的美食体验，确保饮食健康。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希望能为您的健康生活带来启发。如果对你有帮助，不要忘记点赞，开启小铃铛，并分享给您的朋友。感谢您的支持，期待与您再次相遇。